道红猪公，红猪公，因为那个是我老公的最爱。以前下课都会偷拿钱，就是妈妈给的钱，然后去偷买零食来吃。今晚无开啊，拢叫便利商店拍到死了了啊！干嘛点钱嘛？看人情味了。我自己本身是很喜欢足球巧克力，卖得好的话，我是觉得橡皮糖一直都卖得很好，跳跳糖也卖得非常好，鱼片啊、大猪公那些啊，其实也是还不错的。看过这些糖果吗？有吃过吗？橡皮糖、戒指棒棒糖、跳跳糖。这个是面茶，第一个是金金橡皮糖，这个我知道，红猪公，红猪公，因为那个是我老公的最爱的。BB 糖，那这一下，跳跳糖，跳跳糖，太厉害了，太厉害了。这巧克力球，巧克力球，足球巧克力球，这下就棒棒糖，还有特别的名称，水果棒棒糖，跳跳糖，足球的那个巧克力。吸的大拇指，一定是大拇指了。没有大拇指的话，哪里有大拇指？那个什么钻石的那个糖果，戒指糖是不是？它是鱿鱼丝，不是不是不是，是那个什么猪纸片，什么猪肉纸片是不是？猪公吗？对，大猪公。哎，这个是那个巧克力那个啊，足球巧克力啊，这个是那个。可聪，国家巨人之心。给吹气泡的，但是我想不起来什么糖果哎 ，BB 可乐的，这个都吃过了，但是想不起来是什么名字。这个是日本的水果果香糖，里面四颗圆形的球，然后这叫哨子糖，它是可以吹的。这个是什么？杯子蛋糕吗？哦，那个奶嘴糖啦、啊，因为我很讨厌吃甜的，所以甜的东西我不吃，我从来不吃糖，从小到大都不喜欢吃糖，可是我有糖尿病，那很好笑、哦。这个是什么糖啊？沙士糖。沙士糖变成这个颜色的、哦、以前都会用咖啡色的、啊、请咖啡色才是沙士的颜色。你知道沙士不是传统中国饮料吗？沙士是欧美的饮料，它叫 root beer 麦根、嗯、你到美国去喝沙士的麦根 root beer 的话，那个甜到你觉得你在喝糖水。这个是什么啊？可以泡水，也可以直接吃。橘子水吗？还是王子面那种东西啊？不是不是，这我就没看过。面茶哦，面茶粉包成这个样子哦。面茶你知道怎么做吗？面茶自己炒就好，你就买面粉来，然后那个干的锅不要加油，干的锅拿下去一直炒，一直炒，一直炒，就变成米德。所以它非常低成本，而且米德的发展是在……那你以前有逛过干妈店吗？那你喜欢干妈店吗？喜欢。那你要不要说喜欢？不要，好，没关系。小时候有干妈店，很国小的时候有，后来国中就没有了。国中大概就好像便利商店比较多。国中那时候大概是民国几年？方便问吗？以前下课都会偷拿钱，就是妈妈给的钱，然后去偷买零食来吃。我不用逛，我家附近都是，我就住在这里啊。你现在的话，你从这个走到底，然后左转出去那里有一家站馆，那个是台中市以前做这种做最大的那里。小时候我们都会去他们家看，只看不用，因为买不起，穷。他们老板人。他知道你是邻居，他也不会赶你走。有的老板会赶你走，因为怕你偷吧。小孩子秋冬他整，他知道我们不会偷，他知道，就是他们在整理的时候，有那个长得不好看的糖果会给你吃一个。有啊，以前我们都干妈点嘛。其实最好吃的是什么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四季冰，那个冰棒有没有？里面有很多口味的那个最好吃。迪亚冰吗？比亚冰还好，它里面有很多有糖厂一根一根。不是不是，它里面有棒棒冰吗？不是不是，它像比亚冰一样，可是它里面有很多种口味。那个冰棒是最好吃的，小时候都会抢着去买。现在没有。现在没有，我们老板娘来的，不能再讲了。谢谢谢谢。不会不会。真拢囡仔拢走干妈店啦，有迄糖啊用丢的啦，吼，啊，搁有红啊小玩具安尼，囡仔真啊国宾豪啊，有钱就起来看红衫买安尼啦。是够资金？啊，即摆无开啊，拢叫便利商店拍到死了了啊。干妈店钱嘛，看人情味啦，看人情味啦。那你喜欢逛干妈店还是便利商店？便利商店。因为里面有很多饼干。
便利商店比较方便，饮料至少比较新鲜。干妈店有点危险，我们曾经在干妈店买过电器，没有电，因为放太久，对干妈店有点障碍。便利商店，对，我蛮多人都喜欢便利商店，对，比较方便，对。